大家好，德育良缘的小队长啊，这个头像呢，这卡通头像啊，我自认为就是设计的跟我这个本人呢还是有几分神似的，所以我就用这个卡通头像来跟大家聊。之前有1-2个月之前吧，就准备也和所有的会员小伙伴们都聊过，就是作为平台方德育良缘，希望可以给大家推出一些教程啊、建议啊或者指导啊等等，就是可以让大家可以更好的去优化一下自己的一些所谓的什么呢？所谓的社交技巧吧。毕竟我们德育良缘的存在的意义嘛，就是希望可以让海外华人，特别是我们现在德国的华人们，可以更容易、更方便、更安全的去找到心仪的另一半，对不对？那在整个之前的运行的半年过程中呢，虽然我们现在已经有大概近300或者300多号的这个会员数，但是其实在整个过程中呢，我们也经常会收到一些会员的吐槽，就是说这个经常会出现聊天，所谓的尬聊，就是聊天把天聊死了，然后没有办法接话或者没有办法继续下去，就会出现这种比较尴尬的这种场景嘛。所以呢，我们就认为作为平台方也应该去尝试去做点什么。那我们今天这期视频呢，就开始正式的给大家开始普及一些基础的知识和一些基础的信息嘛。首先呢，就跟大家介绍就是作为一个从0到1的整个过程，就是交友啊，不论是交友还是恋爱还是相亲的整个过程啊，那我们把它如果可以拆解的话，那大致呢就可以分为如下几个步骤。在这几个步骤过程中呢，有一些是作为平台方需要努力，是我们的任务，是我们的工作，然后剩下一些呢，就是作为小伙伴你自己做，无论是男会员还是女会员，这下面一部分就是你需要去面对和努力的方向了。那步骤呢，首先就是开始认识人啊，其次就是发现到你感兴趣的人。其实这2个步骤呢，就是我们德育良缘平台的主要目标啊。但是除了平台之外呢，也希望每个会员呢，大家不要放过身边的任何一个机会，无论是工作上的还是身边朋友推荐啊，包括你任何一个社交场合啊。当然很多会员都比较宅，对不对？这个也可以理解，在疫情之下嘛。那我们继续往下讲啊。从认识人到发现自己感兴趣的人，然后下面一步就是很重要开始了，就是建立吸引力。建立吸引力完了之后呢，那其实大家是需要培养一个这个舒适感的。在培养完成舒适感之后，那就进入了最终点，就是可以激发一些兴奋感啊，或者可以说最后这个过程就是确定关系的过程了。那我们从0到1，如果是一开始认识人是0的话，那最终确定关系都是我们成功的目标，就是1嘛。那在整个过程中呢，那我们负责前面2个，后面3个从建立吸引力，包括培养舒适感以及最终确定关系，那就需要小伙伴们自己去尝试和努力了。那在整个这个过程中呢，我们也会提供一些建议啊、一些想法、一些看法、一些指导，或者称为指导方针的啊。所谓的教程嘛，就是供大家去不断的去尝试和改进和学习。这就是我们要说的第一个点。第二个点是什么呢？就是其实你会发现啊，无论是如何建立吸引力，还是如何培养舒适感，还是最终确定关系啊，它或多或少的可能会有一部分所谓的叫什么呢？叫做社交技巧吧。这个社交技巧呢，可能男女有所差别，但是其实大同小异，因为人类嘛，都是内在都是可以互相理解一致的。然后我就希望所有的会员呢，都可以保持一份学习啊，就是改进的一种心情，然后可以尝试一下，然后不断的把自己无论是外在还是内在都会有一个提升，这样的话会更加增加自己的成功率和增加自己的整个的交友成功率，这是肯定的。除此之外呢，其实会发现这种社交技巧啊，社交就是这种方式的提升啊，它会影响到你的家庭、工作各个方面，不单单是仅仅的交友或者是相亲哦。那好，今天作为第1期节目呢，我们就先聊到这儿，那我们下期慢慢聊，很长很久。